島香る五十年島の沈めと賢くも神様にまわしし扉の名残を打ってて各位同心，咱这这闭幕式开始上课哈，上课的是我们参议院的议长哈，张文彦张议长，好，请大家以热烈掌声欢迎他，谢谢。首先，感谢大家来参加，今天日大家已经初级班结束了，要回去了，大家应该我很欢喜的，我在这里我要跟大家感谢，实际上这三天来，大家我很辛苦。但是我要问大家，咱来这训练，有收获啊无啊？安尼就感谢啦。我为第一届甲即马差不多三年外来要四年啊，每一个人来遮上课的，拢有很大的收获回去。今天日咱这个时间是闭幕词啦，我就是等于总复习啦。咱三天来所了解的江苏甲大家讲的，来做一届重点的复习。重点的复习啦，我是准备一些 PowerPoint 哈，按照这个 PowerPoint 来介绍，给大家清楚。事先就讲，因为有恁来参加，咱叫希望成功，大家唔好看轻家己，大家任务我足重大，我足感谢大家的，咱大家为家己鼓掌一下，感谢啦！咱即马结束了后，你出去爱做两件代志。第一，你爱伫遮所读个，
的观念、甲知识、甲认知，拢爱去甲传播予你的亲戚、朋友，啊，甲兄弟姊妹，啊，厝边，拢甲因讲，予因了解。阿伯啊，美军入来，因才袂惊呀。讲哎，安那走出来，剁片啊，饼啊出来。哦，这首先，那是咱大家责任啦。啊，你若无甲讲，因的感想会讲，哎，奇怪啊！啊，咱着中华民国，安那会去走出美国饼啊走出来？因为唔知啊嘛，这里就是要闹炮啊嘛，啊，实际上是这一定爱登去讲。过来，诶，任务就是讲，找一寡较少年呢，靠专业，拢来受训，安尼伊要为咱台湾人民的奉献，啊，甲来做咱的啊革命先行者，时间较长啦，所以这就是一定爱去做的哦，你的咱的责任。啊，第三就是安怎来办身份证。咱这个身份证是晶片的哦，你一句就讲，咱是晶片的。啊，大家有帮人压手的，好不好？哦，谢谢。啊，大部分拢有帮啊，你爱提你的身份证去互看。讲晶片了，你冇办到哦。那无晶片的吼，迄唔是啦，你爱甲讲啊清楚吼。啊，这就是因为咱无爱予一般的人民啊去办迄一啊无晶片的啦，吼、哦、一定爱办有晶片的。啊，这张晶片的，我确定啊，只放一个现身说法去美国。甲美国国务院，伊用这张就入去啊。有诶咧问啦，讲啊，这张有效无效？昨暝我去参加啊，台南诶国阳聚会，啊，伫东青咧问啦，啊，这确定啊？影片互大家看，这张。100%，美国做的啦。三立电视台，你甲咱讲，自己制造，讲自己制造。啊，我甲感谢伊甲安尼报道，但是咱唔是自己制造，这个是美国制造。哦，啊，这予大家清楚。咱即马按照我准备的。PowerPoint 来给大家介绍，因为《自由时报》讲啊，希拉里大家知啊嘛，哦，伊是啊做国务卿过嘛，伊一场的演讲，美金200,000。哦，美金200,000。伊咧讲啥？讲啊，太依赖中国，台湾会变啊脆弱。这就是流亡政府要赶较紧的，因签一块了后，佫要进一步，互因来。称乌克兰的方式啊，乌克兰
大家上课有介绍过嘛，对不对？啊，的方式就是安怎讲？哎，伊即摆入来讲，伊斯沃说，我派兵要保护我的侨民呐。啊，伊派兵讲要攻俄文的侨民呐。啊，事实上伊迄就是乌克兰的土地。啊，伊讲昨下礼拜讲迄个所在，原早伊是去甲租借嘛，啊，做军事的设施嘛，啊。啊，即马礼拜讲伊要保护啦。这就是啥？中国伊若要想要安尼方式，赶紧因遐拢移民较济咧来台湾。伊阿伯讲，伊要来保护因遮个啊中国人，所以伊派兵入来讲，哦，类似这些啦，咱拢有法度去看出来。这就是这就是安尼啊说明嘛。啊，咱个看一下吼，哦，我们啊伊。接受专访的时候，直言啊，台湾利益迄个做团体啊，我们这个啊利益团体啊，从中大发利是，真正的是台湾长期的啊，以供这大发利，这个是真的是台湾啊长期的利益，用问号来干啊呢？根本都唔是啊！啊，伊这样说明啊，吼、哦。失去了经济啊，迄、那个做独立，影响政治独立。这个所在啊，失去了经济独立，影响政治独立。南非这个国家，伊迄阵啊，因所带人民和因公诶迄个居民投票，那不是公民，到底南非这人来投票。啊，要予黑人执政啊无？啊，投票50几%尔同意。哇，白人的想法是安怎？讲经济我掌握，政治给黑人去管没有问题。干么呀安呢？政治甲经济不可分割的。拿到政治就是控制经济，控制经济也会影响政治。我怎会这样说？咱去想看看，咱过去中国那个所在大发利是的这些财团拢回来欢迎啊，这些高官回来，啊，怎会安尼？伊个毋是讲自发呢？来，恁来一个400块，给你400块，花走路工呢？啊，这个走路工人啊，拍到照片呢？这就是用经济来干预这个政治，吼、哦！啊，这咱以前那个个哦，来自中国的啊，我们这里啊要求啦，越来会越多，啊，这开始的呀，哦，啊，过来台湾啊，要小心一点，那么。精明一点，啊，这都一针见血嘛。咱呐无法度，这都是安尼咧，甲咱讲啊，我互咱注意一下吼。啊，这都同款，啊，这个文字较看有啊，他拄啊，迄是为报纸翕相。哦，可能较无用，
较无看到，啊，这予大家搁看到咧。咱即马要特别讲这个，伊这个是啥？橘皮自味甜的啊捷径。下面叫做橘皮自味甜，这爱大家了解。啊，第一次世界大战，麦克阿瑟派啊老蒋的来伫咱遮，啊无法度转去啊，就伫咱遮住落啊，维华住了下来，一直下来。麦克阿瑟搁惊日本强起来，所以伊甲伊限制，不可以啊海外动物，不可以。伊干那自卫内底尔，人若讲入来，你才会使反抗，袂使讲你为着你的啊利益啊，你出去啊，你讲啊。开战袂使哩，这个集体自卫权啊、解禁啊，都、就是安尼。这个就是安保条约啦。美国一直说安保条约包含澎湖啊、台湾。啊，即马就是讲，即马呐解禁以后，那么日本因为台湾发生了受到外国的侵略。马上可以派兵来协助，这个就是这样的。啊，美国也赞同啊，希望他这样做。他这个地方我有安尼说明，哦，集体自卫解禁啊，我们这个解禁啊，台湾若遇到攻击啊，日可以派兵相救。啊，这都足明显了嘛！这块土地是日本天皇所有，也是啊，他们啊要保护的地方。啊，这都是跟美国所签的安保条约是这样。以前日本都不知道，我们去了三年，现在才恍悟，已经醒了，精神了。所以他说一定要怎样，要把这个集体啊，自卫啊，集体啊，这个要解禁啊，他们可以军队向不是保护自己内部，向外啊开战啊！这伊咧日本的演变，甲咱的演变，拢共款，拢共款。哦，啊，这就是很明确的代志。过来。这回咱的一般的人民啊，拢唔知啊。这就是啥？流亡政府啦，各单啊，各单位行政组织啊啊，阶级的会主，拢安怎？啊，大家翕相，等下互恁的亲戚朋友、甲同学发给因，咩给因、哪给因，拢甲因讲。流亡政府要走路啊呢？啊，恁大家都唔知，一定讲啊，你后边讲，啊，这怎啊？转好看，转好看，啊，你好看，伊唔才会相信你，啊，要叫伊来上课，伊唔才会来，安尼对唔对？啊，确实都。这足侪部门呢？你看，你看，这
哦，拢总有几啊页，咱来豆豆啊吼，互大家啊了解者，啊这是第一页，哦啊第一页都有这样呢，哦这个叫做哈，民委员会啦，这个、外交部，哦领事事务局的组织都无去啊嘛，啊阿伯啊，遐人要安怎？应该自己想办法，啊，都没有这个组织啊，那边爱发钱，伊直直安怎？因流氓政府要走啊，确定啊讲，大船离港啊，唔知大家有听过无？有听过亚洲者好不？大船离港，哦，谢谢。啊，改甲这个连咧想，金普啊，金普聪第二做啥？比美国驻外美国两年呢，搞清楚了，回来说大船离港了啦，是安怎爱离港？啊，这都要会处啊，啊，唔得离港。哦啊，这台湾足清楚嘛吼、哦啊，过来看，你看这像国防部呀、啊，国防部总政治作战局的组织会处，哦，啊这有影翕翕长的，啊是咱会使安怎，咱的网站上网，咱的网站在那边把它download下来。你的好朋友说啊，没影无一只，提好好看，看有影有一只无？啊，真正吗？讲唔是骗的，哦，这有影有一只嘛？啊，过来，国防部整啊，迄、那个是啥？总政治作战局。哦，你看参谋本部啦，啊，什么军备局啦，啊，这里有这样子仔细局啦，啊，这个啊，军医啦，啊，国防部都解散了嘛？这一片还没，叫人去上网啊？你家爹讲啊，你唔相信，叫恁上网啊？过来，这是什么？警政署呢？啊，我们这些啊，我们啊，警察啊，电信所的组织条例，哦啊这啊铁路局啊，吼、哦、啊，甲这里有做啥？啊，港务局啊，吼、哦、啊个这里有做啥？警政署啊，啊这里组织条例啊，要废除。啊！甲警察局讲，甲即个警察讲，讲你要火机啊？恁会知影未？你甲讲安心啦，来受训阿伯啊！你才是重要人物，参加黑熊，咱黑熊咧训练黑熊，就是阿伯啊，要去管警察局的。咱敢遐敖，我甲你讲，咱无遐敖。一步一步，美国甲咱指导，咱照美国的方法去做。啊，来，大家桌仔顶有这本，我介绍这本者。大家拢有嘛吼？这本很重要的，这本叫做什么？台湾公民权利法案。美国跟我们说，我们就要 成立参议院，要来审核台湾公民权利法案，再来发新闻稿。
咱发身份证拢是合法的，啊，那是根据这一本来来去去啊，来来去去三次送给美国，美国跟我们改改的再来，送给美国改改的再来，来回三次。定案的时候，我们举办啊参议院的会议啊，通过，迄阵来通过时，起立通过。咱嘛牙齿话，牙齿话，我讲看无啊，但伊有赞成无，那唔知啊。那有问题，啊，你就卖徛起来。啊，那无问题，要同意的话，大家拢徛起来。啊，那个情况全部同意，全部都是起立通过的。所以这份讲得足详详细。迄张身份证，若无这个法案，那袂使发。啊，这是什么人甲咱改？美国改嘛，咱唔是什么党嘛？啊，什么党敢有咧？咧一个诶，参议院甲众议院啊，敢有这个台湾公民权利法案？咱所以讲，咱我袂遐搞，这是拢啊，美国甲咱改。基本顶下好好啊看吼。以后对大家较有帮助的。你看，这警政署，你看，航空警察，吼、哦、啊，这个广播电台，吼、哦、啊，这个机械啊，这拢是啦。警察局，你该做啊嘛，准备要落跑啊嘛。过来，过来看下一张哈。这下，刑事警察局啊，这个这个组织也要废除。哦，啊，这拢是啦，哦，这拢内政部的，拢是警察单位、保安大队啦，什么哈、哦，这拢是。所以啊，伊拢足惊嘞呢。三月份。啊！伫迄立啊，伫迄个做立法啊，伫这个行政院拍人，拢唔办无代志。啊，因都啊，阮都要废除啊，啊无要安怎？所以哦，即话以后一定要严格去找出来下命令那个人。对香港。在游行啊，最近七月，所以才在游行啊。因遐的警察敢有咧对承咱台湾这的警察用这个暴力来打咱家己的人民？香港伊就是中国的啊，啊中国伊边咧管的啊，啊伊香港遐警察。那无遐遐凶，你看咱啊，那中国的高官来，就怕人在人民给人看，安尼敢对？来过来，你看这个也有，我拢使甲翕翕长的啦吼。这卫生署啦，吼，管制诶疾病管制局啦，吼，啊，这拢是啦。啊，我甲算出来吼，我29个要30个咧，30个单位。啊，有诶讲诶啊200几个单位咧，所以讲吼，啊，大家我较认真上网去查，拢查会到。哦，啊，这大家都真清楚啊！啊，过来，你看，国家吼，
即吼啊，即劳保的啦，吼啊，即退伍的啦，吼啊，即个新闻局的啦，吼，拢废掉了吼。啊，即就是要让大家清楚这里。后来，啊，过来，三年外前，就咧讲啊，咧讲啥？讲这个所在啊，美国甲中国已经讲好啊，因一法签了后，要让住伫遮的台湾的住民。那不愿意再留在台湾的，啊，就给他们到那边去。就早就咧讲啊，啊，这阮也是迄个时阵，你看这福州新闻也咧报啊，啊，这就是安怎，足清楚。最近电视话咧鼓吹呢，啊，他。一个月前吧，还是几礼拜前嘛，拢告知讲大家去遐去遐无。啊，这就是啥？你若买大台湾，你会使走遐，遐安怎呢？遐要做台币来用的，哦啊，你的驾照用的，哦，拢会用的。啊，这好，大家咱起码吼，伊讲五个共同啦，五个共同啦，咱来看啊。一个新闻啊，新闻都、就是看什么新闻？看这个啦，这个叫做平潭岛的新闻，好放好大家看这里。统战的手法可能又来了、哦、好，现在很多人、哦、都打算去平潭岛，为什么是这个岛呢？好，有人说呢，你如果愿意去大陆观光的话，你就可以到这里来。好，我们看看这是什么地方。平潭县跟台湾呢航程是3小时的距离，不算太远。他们现在开始呢就在大举的挖角我们台湾的人才，特别打造了这么一个平潭实验区，里面的管理阶层通通用的是台湾人，它的总规制复制台湾。而且呢据说、哦、民调当中有47%的人是愿意当中国官，年薪当然很高了，大概是2-300万元，接近是台湾部长级的薪水了。而且现在最新的消息是说，还传出他们有意思要延揽亲民党主席宋楚瑜去担任整个区里面最高管理的职务，可是亲民党否认了。船身高达4层楼，附设豪华内装，李娜伦正式起航，从台北开往平潭，大陆福建向台湾招手，要找1000人去当官。我去过，你有去过大陆？对，所以那个生活品质太差了，因为那里的环境我不喜欢。不过说他寄出年薪2-300万呢。哦，那可能就会考虑。商品城加紧赶工，大片荒地未来要盖高铁，福建平潭实验区号称两岸共治，找台湾人到大陆当公务员，网路征才，职务五花八门，每年可领20万到60万的人民币，最高年薪相当台币300万。他们是号称对于台湾的开放的最后一个经济特区，也最后一个机会，所以本身来讲，平潭整个设计啊，就是针对台湾的工商业来做一个整体企划。拿高薪当诱饵，第一波吸引70多人投履历，最后只取6人，录取率不到10%，全是狠角色。曾经参选市议员、金汉生技负责人杜德宏，现任平潭医院副院长、交通与投资公司副总杨哲安，还有平潭区管委会副主委梁晴龙，都有金融背景，甚至传出亲民党主席宋楚瑜也在延揽名单。实在是太小看也太侮辱了宋主席了，国民党啊，新党啊，这都是最严重的啊。那甚至于说有了政党，他们的党主席都有在那边设办公室啊。区内特别标示，距离台湾只有68海里，交通薪水双管齐下，试图把台湾人才一网打尽。三立新闻台北做不到。咱今晚过来看这个影片，伊大量的鼓吹，啊，实际上大商在迄个所在已经去予人啊食软的啦。伊去遐，拢去用骗去。哦，咱来看佫另外报道受害的台湾。针对中共在福建平潭设立实验区，福建省长抵台大力推销，并进行非法招商。
今天受害台商在台中发起抗议中共投资诱骗陷阱的大游行，告诉台湾民众，平台是中共招商引资的又一个火坑。我们今天的透视焦点：黑暗浮现，黑暗浮现，贪官横行，贪官横行，投资浮现，投资浮现，死路一条，死路一条。抗议中共引资伎俩，受害台商周六在台中举办游行，面对中共大力推销平台实验区，提出各项投资利多，受害台商表示。现在这个平台说两岸共同设计、共同经营、共同开发，最后共同共享，其实是骗人的，不过是另外一个引军入瓮的新招啊！这个就很摆明的，就是希望把台湾掏空嘛，因为平台陷平，他每次都是画一个大饼，然后设下一个陷阱，然后让我们来到我们这边招商以后，台商一进去以后。他就瓮中捉鳖了，开始宰你们了。现场参与游行的台商也控诉中共黑暗司法，说中国现在的司法根本就是招商引资的诈骗工具。我们今天最主要来办这个活动，我们也就是要警告台湾人，中共的这些伎俩呢，我们已经看透了。中共就是这样，每次就是他如果法律赢你的，哎，他就依法办；法律输你了，他就用抢劫霸占。司法在中国大陆啊，简直只是作为他来诈骗的一个工具，这根本就没用。中国的人民最高人民检察院告诉法务部说，我这个案子不在两岸司法互助范围之内，我把海基会跟海协会签的两岸司法互助拿给他看，这个白纸黑字，赌足罪啊，怎么会没有呢？那法务部说，他们说没有，我也没办法。所以我们这个法务部好像是他的下属单位，他说没有就没有。受害台商接下来将继续在台南、高雄两地游行，要用血泪教训，揭露中共诱骗投资陷阱。新唐人亚太电视邱天喜、赵阳，台湾台中。安尼大家去思考这个问题，老诈。因要回去，拢安排好势啊。那无愿意住伫台湾的，恁就回去遐。啊，搁要甲大家讲，我是流氓政府啊 ，ROC 的仲裁人。仲裁人，大家唔知知影无？仲裁人就是，若要讲较简单，讲个民间法官啦。那有争执啊，来申诉啊，我拄啊有一个机会，几啊年前参加北京，因遐个甲因遐个仲裁人的一个研讨会。我问因，中国啊，迄个叫做，迄个啊。伊也是中共的迄个叫做啊法院啦、啊，我甲问，是安怎台商去查啊去恁遐告拢告输？伊安怎讲呢？啊，我会被中国政策都判输嘛？啊，恁大家去思考嘛，下面叫做中国政策。哎，你还没讲中国政策说，哎，老蒋把我们黄金都带到台湾来啊，啊，你们都享受啊，现在跟你捞一点是正常嘛？违背中国政策的判处，啊，这就是要跟大家讲，你的亲戚朋友啊，爱去甲讲。看破会了的，紧了了的，我人保平安，啊无伊遐拢先掠人啦，掠人掠几个，啊，甲你打打行，下你台湾汇钱来，爱汇钱来，你若无汇，都要死伫遐。这若要予大家知影。
这就是太阳花事件以后，这个报道哈，这是《苹果日报》，讲罕见啊，美国助理国务卿啊来要求台湾自治。哎，足久的呢，拢唔捌表示呢，啊，即马伫这个叫做啊。太阳花过来以后啊，美国跟发表，恁台湾会使主地啊？哦啊，主地是什么主地？你看，是这句叫做什么？啊，这叫做什么 ？Autonomy 啊，这是啥？这个是上面有人的自治呢。从下面，英国大不列颠啊，那个国协，加拿大是啥？是不是我爱英国国协？啊，纽西兰、澳洲是不是英国国协？拢是嘛？啊，咱今嘛拜下变下面，啊，日本天皇的国协嘛。安尼足简单啊，是毋是啊？伊才甲你讲诶，上面有人呢，有人给你们自治呢。啊，这是哪会要讲？伊要讲互大家知，互遮个年轻的，迄阵啊年轻的人。有画出来一个口号，美国惊到，伊讲安那，台湾要独立，台湾可以不可以独立？啊，独立就跟美国战争嘛，他打仗下来的，啊，你要喊台湾啊独立，可以，你们可以自治。好，甲遮咱阁去思考。李登辉总统做13年，有改变无？无。伊干那要做一件代志，讲要会神啊。美国啊，讲安怎？袂使哩。啊，到尾变啥？动神啊！现在台湾省政府也有呢，大家不知道知道吗？这哦，台湾省政府哦，也有，啊，我有那个叫做啊，台湾省政府的叫做啊，咨议会，那也有，等于省议员也有啦，啊，那拢是啥？你念。领钱的而已，台湾省政府省长是林振哲，现在省长，我也不知道，因为发生一个郭冠英事件，我才知道说，哦，原来林振哲跟我有相识啊。因为伊也做董事，我也做董事，这间大学的董事啊，伊也是，我也是啦。啊，所以我才会知，啊，唔知讲伊新德市长做了后去升官，去走去遐做台湾省长。过来看啊，咱总统民选的阿扁啊。有改变无？无啊！伊若想要改变啊，奥巴马都要改变啊。奥巴马要选举的时，伊发欠子，所以连啊动算有无？伊若是要改变啊，好啊，咱啊
阿扁啊，伊也是要改变啦，下批啦，寄去啊联合国啦，讲伊要改台湾共和国，联合国原班退件，连开也无甲开。啊，一个国家成立爱四个条件，你四个都拢无啊，你要成立什么国家？什么台湾共和国？四个要件大家知道吗？国家第一就是爱土地嘛，啊土地天皇的，啊你也无啊，啊过来爱人民嘛，啊人民大家当摕的这中华民国国民，啊大家也无去请一张啊，啊所以讲叫大家拢来请一张，啊拜你唔知有法度，我从安尼吼，就甲你爱互大家了解，啊无人民啊，啊佫出来有政府也无。恁的流亡政府世界无承认嘛？啊，过来，佫刷了佫啥？哎，迄个外交权，伊跟人家签订的都是啥？都是那些小朋友，都是用中华民国去跟人家签外交权。啊，拢无四项拢无。哎，爱讲啊，拢无啊，袂安怎？伊咧才想想讲，后来来公投。哎，啊，比讲安怎讲？啊，你是麻烦制造者。没阿扁也讲麻烦制造者，有安尼也无，啊，这都事实啦。所以讲，这爱我爱给大家知，咱现在只有家己讲，咱来主持。好、哦、啊，因为时间上的关系啦，我看吼、哦，咱这拢袂啊，即马要来个。放这个影片啊，要来讲这张新闻证吼，诶，现身说法啊，来看。来，咱来看这个、啊，现身说法哈、啊。来，议长、秘书长，所有大家的兄弟姐妹平安。今后机会非常好的机会。因为我能够站在所有弟兄姐妹的面前来做一个最清楚，必须定常常非常清楚简单的代志是什么样的简单又清楚，就像我们4月24号到美国国会殿堂的时候，我们就用 ID， 而且我们20号。傍晚进入到美国海关的时候，我就跟海关说，我这边有 ID， 他也放进去 ，no problem， 没问题。然后我们到国会殿堂的时候，我又几个同心说，亚夫过来，还以为是山要准备吃山猪啊，结果美国没有山猪啊。那我们去的时候，哎。怎么要去那里？原来又要到国务院，那国务院呢？我们七个人就进去，那只有用 ID， 一放进去，好 ，OK， 我就进去了。这是非常好的见证，这不是高沙组做的黑熊里面的这个妖子呢？不是呢。也不是飞鼠里面制作的，是美国国安图制作的，必须定有非常简单，就是这么简单。但是这个流亡政府常常说一变成了二，二变成了五，难怪我们告沙子说一二三四也不知道一加一等于二，所以真的搞混了，这个流亡政府混到。啊，不要讲好了，我就在美国亲自亲眼有这样的见证，所以非常千真万确。那其他的安尼大家足清楚嘛，啊，确实都提起也都会用你，啊，卖予人骗去，啊，因为时间上的关系吼，我即马就是要甲大家讲吼，要讲什么呢？要讲啊，咱。各所在啊，拢有办事处啦。咱会使啊，去办事处啊，来
来请啊身份证啦。台北就是这个啊双连站，吼、哦、大桥头站，重庆北路啊这个所在，吼、哦、啊主址是啊重庆北路二段108号，这那台北，那世界也做等于本土达人，回来台湾，拜托就来这去看看咧，啊去坐坐咧，啊各所在都有啦，哦啊这是桃园啦，哦啊过来，哦啊有啊彰化啦，啊过来有啊嘉义、云南啦，伫嘉义啦，啊过来我来看伫台南啦，台南这地带伫林森路一段169号。啊，所以每一个所在拢有啦，高雄也有，伫智利路啊啊387号，啊，过来，这啊宜华东，这伫警察局对面啦，宜啊宜兰所拄啊对啊警察局总局对面啦，啊，这是中山路，所以要拜托大家，回去一定。叫大家来办身份证，甲叫较少年的、较有专业来上课。感谢大家，咱今日到这结束。啊，各位同心，我们这次的课程到这里结束哈。麻烦把你们的椅子哈拿到桌子上横着放哈。麻烦你们把椅子拿到桌子上放，谢谢。然后在离开之前检查一下你们自己的东西齁、啊、不要忘记带回家。好，检查一下自己的东西有没有带到齁、啊。